晚霞，轻舞浓荫的步伐，一刹那，犹抱琵琶伴着沙，夜听闻红尘世人笑我傻，却奈何弹着情丝乱如麻。愿洗尽世间铅华，对酒当歌，只为他用丹青作画，书写上牵挂，就让婵娟不知在笔下，就让婵娟不知在笔下。你所奏请的宣和改道方案，皇上只字未改，直接准了。但从你的琴声中，非但听不出丝毫的喜悦，倒似心乱如麻。或许我只是想效仿水声汹涌，以期改道成功，福泽百姓。音律是不会骗人的。你既心烦再次抚琴，想必你还是小看了李明月，逼她退婚失败。此女子，并非你我想象的般。有生之年竟能听到王爷承认识人不善，此女不可小觑。你是否相信，这世间有探寻人心之秘术啊？当然，东瀛百鬼中的绝，便能察觉人内心深处的意愿。怪力乱神，我若相信你这怪力乱神，我还跑到你这来受你揶揄。怪力乱神，那未必是莫须有之物。10数年前，先父客居西岳，思乡甚切，偶遇一白发琴师，抚弄一无弦之琴。无弦之琴。先父与琴师四目交接之时，骤然间听到琴中流出乡音，先父大为震惊。先父醒过神来，琴师已去，空留无弦之琴在原地。所以，你也认为此秘术的确存在？此秘术能使人如至幻境，并唤起内心最深的感受。昨夜，明月似乎就是用了秘术，使本王展现出了对火超出常人的惧怕。你心神不宁，竟因是被他抓住了死穴。如若仅是如此，那不论是拒婚，还是休妻，都是解决之道。但那刻我置身幻境，却感觉一切都非常熟悉，就像是重拾了一段记忆。你是说，这秘术使你想起了失忆以前的事情？你知道我9岁大病失忆，此前记忆尽失，我明白我自己怕什么，却不知道为何怕；明白自己爱什么，却不知为何爱。但如今，我似乎知道了自己惧怕火的缘由，是因为我曾经目睹了一场大火。既如此，你待如何？如果秘术为真，它能助我找回记忆，那我便将它留下，极力护它周全。但如果秘术为虚，那本王
本王也容不得他如此狂偏。慧心，你怎么来了？慧心此番来，是想将亲手备下的贺礼交给王爷。慧心明白，王爷身在皇家，婚姻不由自主。我能体谅，也能承受。你秀外慧中，是世间难得的好姑娘。虽然本王儿时记忆皆失，但你我终归一起长大成人。本王从始至终，只把你当妹妹看待。可那份婚约，一直都是我心中的信念，沉甸甸的，很有分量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守着。本王知道，也不会否认。只希望你能幸福地过此一生。命运弄人，我有执念于此。多谢王爷关怀。若无其他事情，慧心先告辞了。北轩的花就是不一样公主，您答应过的，不再拿奴婢练习催眠的。既然是手艺，当然要勤加练习。一日不练，自己知悉；两日不练，师傅知悉；三日不练，人人知悉。昨日用在本王身上的招式，今日用在他身上了。王爷误会了，弹力不过是牙疼。哼，你们两个先下去。本王与公主有要事相商。本王问你，上次你使用秘术，本王在幻境所见，究竟是真是假？哼，那可不是什么幻境，而是你中了我的催眠大法，进入了你的真实记忆。你只用了语言，就能开启催眠？难道无需借助任何外力？怎么？你还觉得我需要法器加持？法器？哼，很好，本王答应与你圆婚。不过，
既然本是契约，那本王也有一个条件，你必须遵守。没问题，你说。那就是只有本王同意，你才可以催眠我，否则将被视为违反契约，必将严惩。有祝心灵在手，也不怕你严惩我。那就这么一言为定。慧心，你又何必寻此短见？王爷误会了。就算明日他便大婚，我也从未失去希望。这是我儿时跟他游戏时得到的一缕头发，我特意提早一天跟他合祭，那么此后我们的姻缘便能更好些吧。事已至此，你仍想要跟他合祭？灵王殿下，你有千般的好，我却无法放进心里。邂逅相遇，是我愿心。公主，咱们得快点洗漱一下。宫中派来帮您打扮的嬷嬷们马上就要到了。别急嘛，我总得算一算，今日宜不宜大婚再说。哎，公主，您肯定算出个今日万事不宜的结果来搪塞。可这大婚也不是咱们说不去就不去的呀。那我总得自我催眠一下吧，不然这婚我根本就结不下去。我祝心灵呢？啊？我昨天明明放在里面的。昨夜谁进过我房间？缺燕来过，说是王爷落了什么东西。好你个李谦，竟敢干这等鸡鸣狗盗之事！公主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此物似乎就是催眠秘术的法器，但即便我彻夜钻研，也没能看出端倪。究竟受此物影响，是何感受？一时不如往常清晰，有时如同坠入幻境。对方的一举一动，其言行举止，都变得异常的值得信赖，使人难以抗拒。这种感觉我也有。倘若面前的女子极美，我就犹如坠入无里云雾，不知身在何处，
处于欲仙欲死之境。哪怕是他让我上刀山下火海，似乎也是情意绵绵。停！别急，我们一起用力，一定能拔出来。好，1、2、3。活动活动，活动活动。男女间的屏障原本是信赖二字，若用此物能让咱们王爷放下戒心，此女不可小觑啊！哼，此女唯一不可小觑之处，便是通晓秘术。说起来，每次似乎都是她主动靠近，然后轻触某处。这正是重点，快告诉我，王妃喜欢触碰何处啊？是这儿，是这儿，还是这儿？金玉，帝城，快告诉我，快告诉我，给你这种感觉的女子姓甚名谁啊？啊，公子，快停下！公子，我告诉你，这种女子，非我老母莫属。真孝顺。兴安还珠合浦，圣慈恩普天下。宣西越国公主李明月入北轩，嫁与资王李谦，行大婚之礼。两国交好，相互扶持，容两国百姓之安宁。还以为王爷光明磊落，没想到竟会偷女儿家的东西。你我是契约婚姻，既是交易，则需筹码。王爷谨慎，东西想必是随身携带。还是注意脚下，不要贸然失仪。那香囊原本是系在右侧，如今却系在左侧，王爷未免掩饰的也太过了吧？只有本王想让你知道，你才会知道，以此为牵制，谅你也不敢贸然闯祸。大典开始，阙扇。阙扇？什么是阙扇？香透满堂，金玉彩，扇遮半面，桃花开。阙扇此已出，
公主为何还不缺善？若想要回法器，就陪本王跳支迎亲舞。小小雨落海棠，如梦失了眼。悠悠琴声绕梁烛，红叶难眠。独自一楼凭栏听弦为谁断？花影了，你泪流满面。匆匆话别，纸上愁绪莫为干。轻轻哀叹，离殇一厢月难圆。借来心事两盏，饮一杯清欢。情浓时，我心知应淡。可笑我自命不凡，曾嫌你少年，背对你走千山，却绕不过轻宽。梦中你盛世容颜，一天高水远。岁月长风声断谁怜？可笑我自命不凡，曾嫌你少年，背对你走千山，却绕不过轻宽。梦中仍分隔两端，似天上人间。方知你我此时无缘。可笑我自命不凡，曾嫌你少年，背对你走千山，却绕不过轻宽。梦中仍分隔两端，似天上人间。方知你我此时无缘。方知你我此时无缘。儿臣给父皇、淑妃娘娘请安。平身。谢父皇，谢淑妃娘娘。父皇，两国和亲，婚俗应有两国特色，所以儿臣和公主特意将西乐的迎亲舞编排成了一支雀扇舞。哦，如此说来，公主与资王倒是别有一番心意。落座吧。新人入座。不准离间动筷。行了一天礼，连块肉都不让先吃，小气。共劳而食，合锦而饮，所以合体同尊卑，执箸。执箸。
宣之肉，难以下咽呀。公主有所不知，这肉要全部食完，婚姻才能得以圆满。明月，你怎么不吃啊？竟如此苦涩，王兄还真是煞费苦心。父皇，西月公主并非食不得北轩之肉，只是想从中觅得某些寓意。此举寓意明月从此褪去西月公主的名号，正式成为北轩王妃。果真不哭了。王兄特意备下极苦之肉，是想取同甘共苦之意吗？的确如此。寻儿真是费了一番苦心啊！礼成开宴，来呀！说过，若是我与他共舞，就将法器还我。本王说的是，若你想要回法器，就得配合本王共舞。这和我说的不是一个意思吗？与我共舞，只能证明你想要回法器。你竟然和我咬文嚼字耍花招！因为公主此前任性胡来，完全忘了本王手中握有筹码。咦，那个呱呱，我辛苦了一天，你居然说我任性胡来！我倒是记得，某人扇扇子，还差点吐出共劳之肉。你说？这是该赏呢，还是该罚？还不是因为要守你们北轩的规矩，我才老出岔子。要是按照我们西岳的习俗，成为笑柄的，他就是你。看来这位王妃安分点儿，今后怕是会给倩儿增添烦恼啊。明月，本性自由，规矩上的事儿，等以后慢慢调教吧。以后有李明月这个靶子，灵王再想设计小妾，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记得，他
酒量没这么差呀？有人下药了。吉时已到，2位新人一步，殿外放箭。王爷，1件欲婚姻美满，2件欲多子多福，3件欲国家强盛。箭越远，则心越诚。九弟为何迟迟不开弓？难道是怕心不诚，射不远吗？千缠丝划过天际，摸不着也看不清。下一场蜿蜒曲折剧情，永生眷念苍生的人命停在这里，云淡风轻，那全部都是为你。停在这里，云淡风轻，那全部